秋末冬初赶上一次大降温，该如何做钓？大家好，我是老几。最近呢，全国很多地区呢都赶上了一次降温，于是呢就有钓友问我说：“这个时候降温好不好钓呢？”而更多的钓友是选择重障碍区，比如说水草浓密的地方，钓草边、钓草洞，认为这个时候鱼都藏在这种位置。但实际上真的是这种情况吗？今天呢，我就来实际测试一下，告诉你水下的真实情况。很多人都认为天气凉了，所以水也凉了。咱们不能说不对，但是要加一个前提，就是浅水区会有这样的变化，尤其是在刮大风降温的时候。但是如果你做钓的环境一旦水深在1.5米及以上的情况下，那么往往这种情况就并不存在。好，咱们话不多说，直接呢来测一下气温以及水温。现在的时间是中午12点左右。首先咱们来看看气温，仅仅只有10.8度。很多人就认为水温也是这样的，但实际的情况呢是水温17度多，最后是定格在了17.4度左右。是不是大家觉得很意外？这个水温和气温差着将近7度，这还仅仅是水深1.8米的地方。如果是水深2米多的地方，甚至3米多的地方，你还会认为水下的温度会比较低吗？然后咱们再测一下水中层的温度，大家看到了，温度变化并不大。然后咱们再测一下水表面的温度，也就是水面之下10公分左右的位置，来看看是不是跟大家想象的一样，水表温度很低。真正的情况却并不是这样，也是跟水中层相差0点几度。整体温度呢，还是水底温度高，水表面的温度稍低。如果说在平常的日子里做钓，这个鱼很有可能起伏的话，那么往往在降温的第一天，这个鱼更容易到底，不会出现一个起伏的现象。所以这个时候其实鱼并不是很难钓。那么咱们应该选什么样的位置呢？首先咱们要选择背风的位置，尤其是水浅就一定要越背风，这里的水温变化才不会太大。再有一个要求就是水要浑，水浑鱼的安全感就高，尤其是在有阳光的时候，水浑的位置水温提升的会比清水区更快一些。而至于水深超过1.5米的地方，咱们只需要保证水浑背风即可，是否向阳都不那么重要了。因为在气温比较低的时候，往往阳光穿不透水层，也仅仅只能使水表面的温度提升。但是如果是刮着风的话，太阳光这点热度的话，不足以与低温的风来抗衡，所以它不会出现水表面温度高、水底温度低的情况，反而是那种水虽然比较深，但是水比较清的地方，如果阳光比较好，又是背风的位置，鱼更容易起伏离底。所以钓友们在降温的时候，选位上注意这几个原则就可以了。如果觉得有用的话，别忘了关注下老几，给老几点点赞。想了解更多的野钓知识，每晚6点半，老几在直播间等着大家。其实刚开始降温的时候，这个短暂的降温并不会对水温产生过大的影响，影响的仅仅是清水区还有浅水区。咱们只要找到背风、水流相对稍微缓一点的地方，最重要的是保证水浑，咱们基本上这个鱼不会太难钓。好，本期的视频呢，咱们就分享在这里。觉得有用的话，别忘了关注一下老几。咱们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